搞设计的关注人性化的考虑，比如左手右手的习惯性分工，主要实现给人用，方便人用，因此许多人形成一个习惯的定论，人性化就是对人的方便化，一切不方便就是反人性，而反人性化的含义，在逻辑上不只是制造出来的东西用得顺手的问题，而是关于对人的认识问题，逻辑变成了顺手及人性化，问题不是这样的。基于对人的了解，制造使用的麻烦，更是设计时对人性化的考虑。举个很简单的例子，高铁去票机刷身份证的平台被设计成一定角度，不用手摁住就放不住。这种不人性化的设计是为防止乘客遗忘取走身份证，是确切的人性化设计。相对轻步枪、步枪、手枪等，总有人抱怨不顺手、不人性化。未尝不正是人性化的设计。我一直认为我国的制式枪械军事不错，尽管被人诟病不少，但我国的外贸枪械好像是好评如潮，顺手而及。但制式枪械真会比外贸枪械差？不人性化吗？完全不可能。本贴发自手机铁血网，微观热点军事动态，上手机铁血网 TechTrack.net。